不想吃冰，哎、欸，拉克斯来了，撤退。去吃冰啊！哎、欸，汉莫丁格要出什么装啊？他定的是我的事啊！好像我带三个星。蛮主要，凯特你开大绝，你弹血，我会想办法帮你挡。如果挡不到就算了。反弹让我三个星走一样。快快快快快！你不要，你不要给我冲，站冲！你不要吓我，我现在没什么。哎、欸，退 Gank no life。OK， 艾克现在的等级是三等，他定到。为什么凯特你每次都故意让我打？我打真的不会中吗？为什么他每次都让我打？我凯特林专精可一下。我凯特林专精哎，专精死而已，没有很高。他开 ，OK， 打他！哎、欸，我被雇了，白痴哦、喔。撤退撤退！你骂我干嘛？你骂我干嘛？撤退撤退！我是丧失了一个机会了。我们刚才被盯上，我们丧失一个机会了。对，要先拉克斯要先死，然后先去打拉克斯，拉克斯必须要逼他退，然后再去打那个谁，闪破必须要先逼他退，不然他会死。那就是他用完定身之后，我们就拿他抓机会把他打他。那现在要不要敢打你？快点！哎、欸，快快快快快快！吃药，你吃啊！不是我吃啊，你是 AD 耶、欸！我没魔了啊！你没魔？我靠！你们三个，你们三个都还没满三十等吗？不要被我猜中了！我还没满三十等，我连二十等都不到，你要我满三十等？我不打了，这人怎么不打了？我打算一开始就来出坦装哎、欸。你就出坦装没事啊，还是我出啊？我出坦装。哎、欸，你们自己看我的血跟你们的血的等差。你的血。我靠！然后哎，了不起吧？哎、欸，我是疯了、啊！你要加攻击啊！你不加攻击，你当 AD 没屁用，你知道吗？你不要到时候我吃的数量比你还多，我打你。哎、欸，血多打不起吗？你血多打不动我屁眼、啊！非常柔弱的男生一起走在下路的结果。你不要乱冲！你不要给我乱冲！你到时候被他们包围，该死！我不知道为何觉得上路好想打他哦，上路 ，again。哎、欸，他这次冲过来的时候，你要小心一点哦。你妹不打了，我松离了，不是打了，出干嘛？我哎、欸，我每秒回复超快，都比你们快。他锁定你，我就不能帮你挡。哎、欸，小心陷阱，不要踩到，不要去踩哦，你去踩我打你哦。你不要我觉得，我觉得上路框输了、欸，我的上路。他定我了，上路是不是？我目前没事，打不到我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快点快点，拉克斯！我也在帮啊，自己去打，上路怎么了？你打到他，你快打，我跑不快。OK， 没事没事，你快退。哎、欸，不，我要狙了。马西，你就跟我继续跑，我你去后面，我帮你补，你帮我。我好险哦，差一点被插到。你不要踩陷阱哦，你去塔下，我帮你补。我要回城，你去城下，你去塔下。你们直接回城啊！我要 K 笑，你不要。你直接回城，这有贪吃。我在帮你补啊，帮你补满一点啊，我都快死了，我不帮你补我干嘛？我是傻炮哎、欸。搞没干。现在生气不要跟我讲话，他一直在那里骂，一直在那里讲。我没有骂、啊。是我在骂，好不好？是我在骂。哎、欸，你又在那里乱怪人的死咖啡吗？你一直在爆麦，我都不想跟你讲话了。刚刚你一直说我麦克风很大声，我要调小声了。然后我刚跟你一直跟你讲，你麦克风比我还吵。然后你一直，哎、欸，你快点打来看我一个补血，一直在那里讲，不听我讲话。我在骂他，你这样子在骂我。闪现的什么？是我在骂他、欸。你在闪现什么？你很浪费啊、哦！你们两个一直在呼骂。你们都像啊，生气、啊！哎哎哎，安安跟考好像可以打情骂俏了、欸。啊！你死吧你！我在骂他不会出你在，你跟我讲是跟他打情骂俏，妈的！哎、欸啊，安安，你有没有带闪现啊？
有啊，有带闪现，可是已经用完了。你应该问他你闪现好了。干你们两个结婚好了。你去死吧你！不要，我比较喜欢跟小野一起结婚。干你快去死！小野好不好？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你们俩真的还蛮适合的，说。对呀，我跟阿安才适合嘛。小雨，我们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一起的呀，小雨，我们在一起很适合。你有没有听到人家都在讲？好笑。小雨，我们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放心，有非常多人会赞助你，我相信咖啡猫还会非常高兴。嘿，上面的赵姓肥了，好笑哦。哦，凯特你又打不到我。跟艾特，艾特打不到我。来防护站。他 Q 都 Q 不到我，好好笑，他 Q 都 Q 不到哎。然后我每个 Q 都打到他，我 Q 他 Q 不到，他 Q 我 Q 不到，我每个 Q 都 K 到他，就很好笑。哎，你们开始准备二十跑了，很还有十分钟，你们打不住了。大哥，哦，他终于 Q 到我了，感动。白痴，他 Q 到你，你感动个屁啊！根本就不会痛，你看我的血量根本不会痛啊，他只扣我13滴血，我痛屁啊！哎，跑这边看来打完命啊！我终于他终于肯听我讲话了，刚刚叫我上去帮忙，你看他现在把他上路杀了吧，刚刚就不听我讲话了。哎、欸，他神，你去碰一下。我爱克来的路，你是塔，你要去撑塔，不是我去撑塔，你懂不懂？再等我三十几秒，他跑了。OK， 有追追追。哎，撤退撤退撤退！哎，你一个傻胖有什么杀手的影响？你都没吃到，你都没吃到，都是我在吃。好了。你是傻，我差点就死掉了。对，你就等拉克斯不见之后再去打。拉克斯现在在哪？你没死啊？拉克斯断，拉克斯没有死掉的时候，我们就赶快把凯特琳给打死，这样就好了。不然到时候凯那个拉克斯把我们定在塔那边，我相信你不会死，我就不相信。你的塔会被……哎，我先回城了。你回屁回啊！等一下，你干嘛回啊？我要买东西啊！你回屁啊！我要买东西吼！我去插龙啊！你是插龙？我去打了，不用插了，我去打了。没关系，我也那我去了。那我用中消合成的。哎、欸，我按了。我屁啊！你说插眼是为了拿视野吗？我都跑去打了，还插。我那个也要。鱼，你先去救猫猫，下路我来啊！真气啊！哎、欸，拉克斯在中路。不要死！拉克斯中路，中消讲一下，中路讲，中消不是中心，中消。哦，死了！没事。喂 ，YG 你也太强了吧！把他 double kill。打不到，我真的不会痛，他打我根本不痛啊！等一下，我有好奇他出什么招。打屁呀、啊！天赋有差哎！你去看他出的装备好不好？你去看他出的装备。他出的装备比我还痛，为什么他会比我还痛？没想到，他的天赋一定有问题。谁啊？哎，你们在讨论谁？哎，往后跑，往后跑，安走啊！后跑，听我讲。让他们去追，让他去追你。他不会追，他才要吃冰。不是，我先回你，站在这里，让他看见这里。等一下。然后一直按那 control 键，笑，一直笑，他会打你了。哎，上路也太废了吧。啊，帮他打过来啊，杀到人啦！看打不到啊，打人啦！哎，你们上路都不防。我好人，他走了。我把江狗吓跑了。算了，你们刚刚没帮到忙，我大没了，等一下再来。对不起，我没注意到，我以为是说易大师会冲过来打我，我不知道是他要出去打你。不是啊，哎、欸，他现在要哎，易大，真的易大来了，易大来了，我处理不了。易大，你可以啊，过来啊。好，我要冲了。下路好废哦。OK 啦，下路。易大师半滴血没了，你怕什么？好吧，你半滴血要没了，快！你跑什么？
我刚刚就帮你报了，赶快打，不要再追了，不要再追了，我来帮你们报仇了。哎、欸，商务，你要不要吃冰糖？这只冰鞋那么少，不吃你在干嘛？我先回了，我先回了，我没魔。哎、欸，你先去商务支援一下好不好？哎、欸，商务整个悲惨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对啊，商务，哎、欸，缺血的时候跟我讲一下，我阿三一直不听我讲话、啊，哎、欸，他们整全部的人都靠商务。这我按错，我按错，对不起，我按错，我就没有按支援，我按错，等一下。我也来帮忙哎、欸，孩子。刚我要把阿里练到钻心舞。你看，你确定？我要练，我要练索拉卡。啊，哎、欸、没有，重点我就可以看对面瞧不起，我就射钻心舞给他看。哎，成功了。小雨，你不是海西玩得很强吗？我记得。是谁啊？海西都练好他玩他。他说他之前，他现在要玩练那个阿里。哦，之前，哇塞，艾希单只是八龙。喜欢我，我也可以单只八龙。一打十自己十八龙。哎，喜欢我，我也可以单只八龙。你不要再崩了。你就一直出，你可以。我问你们，如果一直出无尽占满六格，那是不是可以单吃吗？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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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必死无疑，必死。为什么必死？为什么悟空突然硬起来？六个多蓝剑可以直接秒杀，为什么硬起来？你看我，你看 cap 看看我，你看 cap 看看我。哇，我真的挡哎。其实你看我，你们看看我。看看我就知道为何对面现在看到。哎、欸，我一直杀不掉他们的那个好运气，真的很烦、欸。哎、欸，破塔！靠、啊，等一下，往阿里先出点数。我先出点数，他们输了，我给到20他们。哎、欸，我现在打可以打冰打半格，我觉得这样还不错，很好的开始。而且两场中路有帮忙吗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我回城一下啊、哦！两场哎，然后干啊，进场我们就输。算了，单丢。啊？单丢什么叫单丢？哎、欸、干没有，我跟咖啡猫前两场都赢呢，啊一进场我们就输了。什么？哎、啊欸，中宵讲，中宵讲。什么啊？我这一场打得很好呢。索拉卡不可以自己去打，没办法自己打一打四。咖啡猫。不是傻破脚，我怎么打一打四？哎、欸、Q 来 Q Q Q、欸、他没放你，他 Q 真的不会痛哎、欸！你回来吧，你回来。哎、欸，没有啊，他不会比我强、欸，真的。哎、欸，好运姐全都把钱买拿去买药水跟魔法药水了。哎、欸、哎，他不会比我强哎、欸！我不是比你强，我是忍不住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上路一直不听我讲话，我忍不住了，然后一整个爆发，看人就傻。哎、欸，上路真的没有顾。你干嘛一直凉啊？我看他们投降了啊！我就跟你说，四分钟他们投降，你看看我的战绩，你就知道为什么。我太猛了！是20头吗？他们刚刚是20头。哎、欸，有20头。我刚才没注意到哈。欸、AP， 我觉得 AP 好爽哦，610呢，你看。对啊，我就一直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是整个最烂的、啊？二杀停止一助攻，最高才多少你知道吗？才16哎，真笑哎、欸！那、哦、这最高才16哎、欸，对面才14，然后那个义大是15，然后对面那个赵信16，然后那个什么拉克斯他给我15，看这什么情况啊、哎哦？快点，再一次吧，再一次，等一下还没开场，你等一下。猫在等你。什么奇怪的事情啊？好可怕！我现在不敢叫他来陪我玩，我因为我带你们，我都快吐血了。要是他的话，他一定会不停乱脏话。他们对面的等级应该是我们平均就是以安安跟那个谁拉低，所以我们你该不会是说我跟 YG 的平均等级吧？10跟9不是吗？对啊，10跟9啊。因为两个30，我18，然后你们两个。9跟10，平均起来，应该是他们16、16加起来，
差不多。我不是 CD 等级低，你这样子很好啊，这样我们就不会打太强对手。搞定。